第十七题，下表为两种酸碱指示剂的颜色变化与变色范围。数据表示，石蕊指示剂在 pH 值小于 4.5 的溶液中呈红色，在 pH 值大于 8.3 的溶液中呈蓝色。永兴取某种未知溶液做两次测试，将溶液滴入石蕊则变红色，滴入酚酞则变无色。请问此溶液之 pH 值最可能为下列何者？根据题目的叙述，滴入酚酞会呈无色，表示它的 pH 值呢会比 8.3 小，而滴入石蕊会呈红色，表示 pH 值会比 4.5 小，所以两个综合起来就是要比 4.5 小。那么题目里面只有 A 4.3 会小于 4.5， 因此17题问我们说，请问此溶液之 pH 值最可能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 4.3。